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4年10月10日，星期四。这个视频呢，又是一个新闻联播。什么叫新闻联播呢？就是所有的新闻放到一个视频里面来说，很多的新闻。那么这些新闻呢，分这么4个方面啊。第一个方面是关于这个俄乌冲突的以及这个相关的新闻。第二方面是中东这个巴以冲突以及相关的新闻。第3方面呢，就是关于这个全世界的跟俄乌没关、跟中东没关、跟中国没关的新闻。第4方面呢，就是和中国有关的世界新闻啊。你基本上你如果是看了我这个视频的话呢，你就不用再去看别的这个新闻途径了啊，它就是一站式。好，现在呢，咱们就开始说关于这个俄乌冲突以及和俄乌有关的先说一下这个前线的情况啊。那么我们知道呢，前2天红军城俄罗斯已经完全拿下了。拿下以后呢，就开始在顿巴斯呢往西推进。它的西北方向呢，就是这个哈尔科夫州，对吧？那么俄罗斯呢，已经是拿下了哈尔科夫北边的那个地区也就是和俄罗斯交界的那个地区。然后呢，前2天跟大家说了就是卢甘斯克那个州呢，因为它是在顿涅茨克往东的方向它让顿涅茨克呢就隔开了卢甘斯克和乌克兰，所以卢甘斯克它拿下来之后这段时间呢，它的这个重建工作呢一直在顺利的进行。现在呢，卢甘斯克重建其实都差不多了那么我上一个视频跟大家说了有记者呢去采访了他的一个这个医院那个医院建的是非常的现代化、很崭新的一个医院那么它的医疗设备、医疗技术、医生的配备，现在呢都是这个和一个正常的和平年代的一个城市的医院呢没有什么区别。再有是呢，它对它当地的民众这个医疗是免费的，是免费的。我很好奇它这个费用是从哪儿来的？我觉得他当地就打了这么多年的仗他卢甘斯克这个州他一定是没有这个能力给他当地的居民提供这个免费医疗的，这里面肯定是俄罗斯对他补贴了不少所以就是说前2天联合国大会开会的时候呢，乌克兰还在联合国大会说俄罗斯呢在这个乌东地区实行这个种族灭绝说歧视对民众、妇女、儿童剥夺人权什么各个方面这不是胡说吗？对不对？他们都已经加入了俄罗斯籍了他们现在呢是俄罗斯人俄罗斯会对这些人不好吗？对不对？然后就是俄罗斯呢，在这个赫尔松和扎波罗热呢，现在就往西推进了往西推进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呢？你乌克兰如果不抓紧和俄罗斯进行谈判的话呢，那么你失去的领土将会更多。好，这是这个俄罗斯方面我们再看这个乌克兰方面乌克兰方面呢，现在就非常被动了说这个乌克兰这2天传出来消息说，泽连斯基呢将会更换国防部长，更换军队这个总指挥等等，就是换人他就觉得不利泽连斯基总是把这责任呢就是甩锅给他的这个部下都是他没有责任，他没错其实呢错完全都在泽连斯基的身上另外呢，就是欧洲最近呢在德国召开一个什么什么峰会然后呢，泽连斯基本来要到这个峰会去推销他的那个所谓的胜利计划然后呢，现在因为拜登他国内有飓风，拜登就不去了，取消了这个行程所以呢，泽连斯基这一次到那儿去推销这个胜利计划呢，说是就搁浅了
我觉得他到那儿去推销这个胜利计划与拜登有关系吗？他不是前2天刚去美国向拜登推销吗？美国的白宫的官员还放出话来说呢，泽连斯基这个所谓的胜利计划啊，其实就是2条啊，一个是要武器，一个是要这个授权这个远程攻击，就这2个啊。其实和之前没有什么分别，就换了一种形式，换了一个名号啊。说泽连斯基这个人呢，毫无战略眼光啊，他这个计划里面一点儿这种战略性都没有啊，不值得跟他讨论。另外，俄罗斯呢公布说俄罗斯现在已经掌握了英国和美国介入这个炸毁北溪管道的这件事情啊，他们有这个新的证据，掌握了新的证据和全面的证据，说不久呢将会公布。那么前2天联大开会的时候呢，俄罗斯和中国就联手要求联合国对北溪管道被炸的这件事情呢，成立一个独立的调查小组进行调查。那美国就赶紧解释说美国在这里面没有扮演任何的角色没有参与到里面去我就觉得这也是不是有一点此地无银300两的味道呢？好，现在呢，我们再来说一下中东的情况现在以色列呢，好像是把主要精力呢是放在黎巴嫩的这边他又调集了3个师补充到对黎巴嫩南部的这个地区地面行动里面去现在又出现一个特别有争议的一件事情以色列呢，他在南部他呢占领了一个小镇他占领了这个小镇以后他把以色列的国旗插到这个小镇的上面这件事情引起来了国际社会的这个热议国际社会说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怎么你到人家的国土里面你不是说就是去灭这个珍珠党的吗？怎么还插上你们的国旗了呀？这明摆着是冲着占领人家的国土的呀。然后呢，美国白宫的记者会上就有记者问美国白宫发言人关于这件事情美国白宫发言人有说呢很显然这个以色列这个举动呢是不应该的我们会敦促这个以色列调查是不是个别士兵的一个行为这能是个别士兵的行为吗？另外呢，就是这个加兰特本来这2天呢是要到美国去见那个国防部长的结果呢，他不知道因为什么没去反正加兰特呢，昨天的时候呢，他就去视察了他们这个9900情报部队他视察情报部队的时候，他就说他们仍然是不放弃对伊朗10月1号对以色列那个军事行动的这个回击说以色列的这个回击呢将会是致命的、精确的，而且呢是出人意料的那么伊朗方面呢，对于加兰特的这个发言呢，也进行了回击伊朗就是说呢，如果你敢对这个伊朗一个目标进行打击的话呢，我们就将会对你以色列10个目标进行打击我们能不能打准10月1号的那一波导弹呢？你是清楚的然后呢，就关于这个10月1号那波导弹到底有没有击中他们的机场里面的20架这个 F-35战机这个事情就内塔尼亚胡他又回应了内塔尼亚胡就说说伊朗10月1号的那个说是以色列的空军没有受损伤。请注意他说的以色列的空军没有受损伤，说所有的跑道都还在正常的运转，没有士兵或者是平民受伤就这几方面的澄清这里面请注意他并没有说伊朗说是击毁了他20架 F-35他并没有说我的 F-35到底是有没有被炸毁他是在说别的他说的空军呢没有受损伤如果说这里面包括那个 F-35的话，你为什么不直接说呢
就没有说 F-35，然后呢跑道正常运转，这个伊朗也没有说我把你的跑道给你炸毁了呀哈。然后又说士兵和平民没有受伤，那伊朗也没说你士兵和平民受伤啊。这种罔顾左右而言他的这种态度哈，是不是从侧面证明了伊朗所说不虚啊？而且呢，最近我就是说哈，如果你没有被打疼的话哈，那么你这一系列的这种信誓旦旦的表态啊，是所为何来啊？如果他打了一通啊，就打了个寂寞，就放了个烟花啊，那你气啥呢？对不对？还有呢，就是啊，昨天的时候呢，内塔尼亚胡啊和这个拜登啊，据说是6个月了，他俩没说过话啊。然后呢，他俩就通了个电话呀。据说这个通电话呢是非常非常不愉快的啊。美国呢有一个这个可能是著名记者吧，我也不知道他是干嘛的啊。这2天特别火啊，他叫什么伍德沃德啊，他写了一本书啊，就是爆很多的这个猛料啊。他是说这个内塔尼亚胡和拜登哈，他们俩的关系啊，现在就完全崩了啊。说拜登在私下里面啊，就骂这个内塔尼亚胡，说他是一个疯子，是一个 liar 啊，他说的话呢，全都不可信啊，言而无信啊，什么等等等等的啊，这些。拜登呢就不屑于和这个内塔尼亚胡打交道哈，他是一个不可信的人啊。然后我还看到这个白宫啊发言人，他昨天的时候呢就说哈，说以色列啊对这个伊朗任何的一个进攻呢都是美国所不能接受的。请注意哈，他现在用的是任何呀，任何。好，中东呢就这么多啊。然后呢，我们再说一下啊，世界新闻和中国没有什么关系的啊。那么美国呢，近期是遭受这个飓风的侵袭的啊。之前的那个海伦娜啊，有的叫海伦娜，有的叫海伦妮啊。那个海伦娜呢，造成的损失呢就很大啊。那么美国的联邦政府哈，它那个飞马呀，它应该是呢就管这种紧急状况的啊，造成的损失也应该管啊，就是风灾之后的这种处理啊都应该管啊。那么佛罗里达州啊，还有北卡罗来纳州啊，他们这些州呢都说哈，这个飞马呢就没管啊，就是风灾完了以后哈，那些个破坏啊都没有进行清理啊。什么这个道路啊、基础设施啊、电线呀、什么乱七八糟的这些哈都没有进行处理啊。那么现在紧接着呢，这个米尔顿又来了啊。米尔顿原计划是昨天晚上来啊，昨天晚上如约而至啊。说这个米尔顿啊，才是美国这几十年来最严重的啊，它比那个海伦娜还要严重啊。说昨天晚上哈，不光是飓风啊，说形成很多的那个龙卷风啊，说是有100多个龙卷风。龙卷风这个东西，它的危害性是非常非常大的啊。基本上龙卷风它所到之处啊，它不见得它的范围很大，但是它所到之处，它给你一卷啊，你是逃脱不了的。这个受灾的地区啊，都是红州，都是这个共和党他们执政的地方啊。按说这个时候呢，是美国联邦政府送温暖的时候啊，你只要来送温暖啊，老百姓就会感激你啊。那么在这个大选之际啊，按说像这样的风灾啊，对于执政党来说是非常有利的啊。但是这民主党呢，这次就搞砸了，哈哈。我们大家都知道啊，他那个飞马啊，他本来是就没钱，但是呢也筹了一些钱，但是筹完了以后呢，他把钱都给了那些非法移民了。那么现在这民众呢，就特别特别的气愤啊。说那个之前啊，又给乌克兰啊，给他们那么多啊，然后现在呢，又把这个救灾的钱呢，都给了那个非法移民了啊，给他的民众呢，每个人就发了750块钱，750块钱够干什么的呀啊？所以现在受灾的这个民众呢，非常非常的气愤啊，很有可能这次呢，川普就受益了。
然后接下来就还说这个美国哈，今天的第一个视频和大家就说的是呢，美国和中国之间哈，这个金融战啊，一切都是刚刚开始啊。中国呢是这个 A 股保卫战啊。那么这些天哈，中国放假的时候呢，美国股市呢它就回升了啊。但是啊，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波音啊现在陷入了和他们的工会之间的这个罢工的纠纷当中啊。那现在呢，人家美国那个码头工人啊，罢工3天，然后就达成协议了啊。人家说6年涨薪涨62%啊，但是呢，这个波音的这些工人哈，他们要求40%啊，波音就坚决不答应啊。直到现在呢，他们就还没有达成协议啊。有3万多名的这个技师啊，他们现在仍然是处于罢工的状态啊。那么波音看来就是破罐破摔了啊，就不管了哈。哎呦，今天我就看到哈，就是美国的那个叫标普啊，标普是3大股市之一，是不是？标普说是啊，把这个波音的那个股票啊给降级为垃圾股，波音的股票成了垃圾股了啊。我也不炒股，我不知道这什么意思啊。不管什么意思，这个垃圾股，这个垃圾用来形容任何一个东西啊，它无论如何它不会是一个好事儿，对不对？波音成了垃圾股，哎呦，真笑人啊。然后说到这个呢，再说哈，我昨天呢挺感慨的啊，就是那个土耳其啊，它有一个飞机啊。他昨天的时候呢，就从西雅图飞往这个伊斯坦布尔。他从西雅图刚起飞没多久啊，就进入到加拿大的这个领空啊。之后啊，他那个机长啊，今年才59岁哈，突然就晕倒了，就倒地了啊。然后呢，他那个副驾驶当然就顶上了，对吧？然后呢，还有另外的一个助手，他们2个就开这个飞机啊。那么呢，这机长经过这个抢救呢也无效啊。那么这个副机长呢就决定说，我们到纽约机场去迫降吧啊。然后呢，结果啊，到纽约机场还没有落地的时候呢，这个59岁的机长呢就已经是咽气儿了啊，就已经是死亡了啊。那么这件事儿有什么好说的呢？我特别感慨的是什么哈？倒不是说59岁啊，很显然我认为应该是心脏病吧哈。倒不是说59岁心脏病啊就特别的少见，其实也不少见59岁啊。那么不正常的是什么呢哈？说土耳其啊，它是这样的啊，如果40岁以下的这个飞行员的话呢，那么你每12个月要体检一次。如果是以上的话呢，每6个月体检一次啊。那么这个机长呢是59岁啊，他说应该是6个月体检一次，对不对？但是啊，他说他上一次的体检呢是在今年的3月份啊。那今年的3月份加6个月，他就应该是在9月份体检，而且是3月8日啊。今年3月8日他上一次体检啊，那么这次体检应该是9月8日吧？但是现在都已经是10月8日啊，他是10月8日死的哈，就是说超了1个月呀。可见这土耳其啊，就是像这样的事情，他们执行啊也不严格。好，最后一个新闻呢是和中国有关的啊。我们人啊，现在哈，如果到了一定的年龄的话呢，3项指标得密切关注，那就是血糖、血脂、胆固醇。现在呢，据说哈，中国的新的发现啊，或者是发明啊，将会消除这第3高，也就是胆固醇。将来呢，会因为中国发现了这个药物啊，就不再存在胆固醇高这个风险了。那么这是怎么回事呢？那么昨天哈，据报道啊，中国有一个药业集团呢，叫石药集团啊，这就是一个简称，一听就是一个简称啊，石药啊，石头的石啊，大家都在猜石药是哪儿啊？那有可能有人猜哈，是石家庄药业集团吗？有可能石家庄啊，不管是谁哈，反正是中国的啊，中国的这个石药集团啊，他们就发现了这种药啊，
这种药哈能够保证啊这个胆固醇就不再是问题啊。那么这个事情呢，现在是什么情况呢啊？石药集团呀发布了这个消息以后呢，有个小机灵鬼就出来了啊。这个机灵鬼呢，就是这个阿斯利康。阿斯利康啊，是世界上啊非常非常有名的这个药业集团了啊，它是英国的，对吧？咱们在这个新冠疫情期间，我们认识到这个阿斯利康，对吧？它搞了这个疫苗啊。然后呢，这个阿斯利康啊，就找到了石药集团啊，说那个我们来联合啊，我出20.2亿美元啊，和你进行合作啊。为了表示我们的诚意呢，我们第一期就给你1亿美元啊。现在呢，他们已经是签了一个叫开发和商业化降胆固醇药物的独家合作框架啊，签署了这么一个框架啊。第一期呢，给你1亿美元啊。然后呢，你这个研发，现在这个药物呢是一个起步阶段啊。如果你这个研发达到了里程碑的话呢，那么我就一次付清尾款啊，19.2亿美元。我们从这个就看到啊，就是啊，石药集团它的这个发现或者发明是多么的重要。另外呢，就是阿斯利康呢是多么的看重这个啊。那我看到有好多中国的网友就说西方不是一直是说中国偷技术吗？不是说中国偷你们的技术吗？啊，现在中国这个技术出来以后呢，你们就跑过来抢啊，就很显然这个技术就是中国的技术了啊。很多人就是说呢，就不应该和阿斯利康进行合作啊。你要是跟他进行合作的话，这个东西就变成他的了哈。我不知道观众朋友您对这件事情是怎么看的？好，我这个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